快乐生活，省钱好丢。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乐活好丢。最近呢，Costco 又有很多的商品开始打折。现在打折的商品包括了牛肉干、橘子杯等零食还有电饭煲，还有破壁机以及是吸尘器等日用的好物，价格也都非常的划算，性价比算是很高。最近想入手小家电的朋友，可以去 Costco 来逛一逛，说不定能挑到自己心仪的产品。下面我们来具体了解一下。首先来看几款减价的食品。这款呢是牛肉干，采用了草饲牛肉制成，肉质紧实有嚼劲，吃起来是鲜香可口，具有浓郁的牛肉的香味，而且呢最大程度保留了牛肉的营养，不含激素，还有抗生素，是减肥、补充能量以及是解馋的最佳零食。一件有10小包，含原味、辣味等4种口味，原价是49.99美元，现在降价了10美元，降价后为39.99美元。下面这款是多乐的橘子杯，橘子果肉饱满多汁，味道纯净自然，口感清新，整体是酸甜适中的，保留了橘子的鲜甜口感。饭后吃一杯，非常的清爽解腻。一箱呢有16杯，原价是8.49美元，现在降价2美元，降价后为6.49美元。下面这款是巧克力球，将巧克力、焦糖与椰子巧妙地结合在一起，味道香浓，口感丰富，是很受小朋友喜欢的零食。而且呢，它是不含防腐剂或者是人工香料的。一袋呢是20盎司，原价是12.95美元，现在降价了3.6美元，降价后为9.35美元。下面这款是 East Coast Seafood 的熟龙虾，产自北大西洋沿岸的纯净水域，肉质滑嫩，味道鲜美，完全不含防腐剂。一件呢是有6到7只龙虾，每只重量在1.25磅到1.5磅之间，总的净重为10磅。原价是199.99美元，现在降价了40美元，降价后为159.99美元。来看这款牛肉条，采用了优质的牛肉制成，经过特殊的加工和腌制，保留了牛肉的天然风味，还有营养成分，整体醇香入味，而且是越嚼越香。相对于其他高糖或者是高脂肪的零食这款牛肉棒是一种更为健康的选择。一件呢是36盎司，原价是18.03美元，现在降价4美元，降价后为14.03美元。来看这款是苹果汁，香甜爽口，口感细腻，每一口都能够感受到浓浓的苹果香气，非常适合高温的天气来饮用。相比其他的饮料喝果汁会更加的健康一些，还能补充维生素。一件有12瓶，每瓶是15.21盎司，原价是18.99美元，现在降价了4美元，降价后为14.99美元。大家看这个是一款香醋，经过至少了3年的酿造，风味纯正，酸度适中，无论是拌沙拉还是其他的菜肴都非常的不错，能够瞬间提味。一瓶是8.45叶2盎司，原价是36.99美元，现在降价了8美元，降价后为28.99美元。下面来看一些特价的家居用品。这款是 Tiger 的 JBVS10U 的电饭煲，可以容纳5.5个量杯的米饭，采用了1.7毫米厚的不粘内锅，具有优异的保温还有防粘的性能，同时能够加热更快，加速均匀，能够使米饭的口感更加的细腻，让每一粒米饭呢都煮得饱满香糯。顶部呢设有操纵的面板是简洁明了的，操作非常方便。原价是99.99美元，现在降价了20美元，降价后为79.99美元。下面这款是 Vitamix 的破壁机，功率呢是1500瓦，配备了多档的调速功能，可以根据食材的硬度还有个人的口味偏好来选择合适的档位。它搭载了金刚的刀头，能够高效的研磨食材，做出食物口感更加细腻。有了这款破壁机，无论是豆浆、果汁还是酱汁，或者是婴儿的辅食，都能够轻松的应对。此外呢，它还采用了智能清洗的设计，免去了手动清洗的麻烦，清洁起来也是非常方便的。原价是399.99美元，现在降价80美元，降价后为319.99美元。下面这款是 Cuisine 的吐司机，具有多种的烘烤设置，能够均匀快速的烘烤面包片，同时呢满足不同口味的需求。外壳采用了不锈钢的材质，底部呢带有可以拆卸的碎屑托盘，易于清洁和维护。原价是39.99美元，现在降价10美元，降价后为29.99美元。下面这款是 Mikasa 的餐具套装，含有8个直径为10.5英寸的餐盘，8个直径为7英寸的意大利面碗，8个直径为5.5英寸的多功能碗，以及是8个直径为4.5英寸的小碗，一共是32件。质地细腻，表面光滑，不含铅镉等有害的物质，清洗起来是非常方便的。有蓝色和灰色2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136.99美元，现在降价了47美元，降价后为89.99美元。
吸尘器是家居清洁必不可少的小家电，这款是戴森的 V10无绳吸尘器，机身很轻巧，但吸力非常强劲，具有3种的清洁模式，对于家中的各种的灰尘、细菌以及是毛发、皮屑等等，都可以轻松的解决，能够提供长达60分钟的续航时间，可以满足大部分家庭的清洁需求。套装内是包含了多种的配件，安装起来也是不费力的，可以有效的清理地毯、沙发以及是房间的边边角角，使用起来会省心省力。这款戴森的 V10无绳吸尘器现在降价了100美元。下面这款是超浓缩的洗衣液，含有高效的洁净因子，能够深入的衣物纤维，有效的去除各种顽固的污渍，使衣物的洁净如新。同时呢，还能够持久的留香，衣服清洗之后闻起来会非常的清新。一桶呢是208叶亮盎司，原价是23.49美元，现在降价了4美元，降价后为19.49美元。下面来看看 Costco 这一期的特惠服饰。首先呢是这款女士的9分袖上衣，采用了涤纶的面料，轻盈透气，高温天气穿也不会感到闷热。版型是比较宽松的，上身很显瘦，搭配裤子或者裙子都很好看。有蓝色和绿色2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14.99美元，现在降价了5美元，降价后为9.99美元。下面这款是 Pacific Trail 的女士短裤，采用了弹力的面料，舒适不紧绷，可以有效的修饰臀部还有大腿，拉长腿部的线条。它的设计是非常简约的，无论是日常出行还是进行户外的运动，这款短裤都非常适合穿。有深蓝色和粉色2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11.99美元，现在降价了2美元，降价后为9.99美元。下面这款是 Banana Republic 的男士长裤，采用了光滑有弹性的面料，具有吸湿排汗的特性，而且呢腰部和臀部的剪裁充分考虑了男性的身材，穿起来会更加的舒适自在。有灰色、黑色以及是咖色3种颜色可以选择，原价是21.99美元，现在降价4美元，降价后为17.99美元。最后来看这款 Steve Madden 的女士凉鞋，鞋垫是柔软舒适，整体非常贴合脚型，穿起来不会磨脚，而且显得腿纤细又修长，既时髦好看又很百搭。原价是32.99美元，现在降价了5美元，降价后为27.99美元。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想要了解更多的实用信息，不要忘记关注订阅洛城焦点频道。周一到周五的晚上7点，我都会带给您精彩的乐活好丢。我们下期见。